第36题，下表是小薇家中一些电器的资料，请问小薇同时将哪两种电器插在110伏特13安培的延长线上，连接家用110伏的电源插座，会有安全上的顾虑。所谓的会有安全上的顾虑，就是我们通过的电流超过这个延长线所设定的最大电流，所以我们这题需要算的是电流。那么我们题目上给了电压，我们给了功率，所以我们计算电流公式是 P 等于 IV。 比如说电脑，我们有330瓦，那么我们电压是110伏特，所以我们电流就是3安培。那么由这边我们可以很快看出来，电脑加接电脑的时候电流有3安培，接电视有6安培，接电冰箱有4安培，接电锅有8安培，接微波炉有7安培，所以我们同时接电脑跟电视合起来会有9安培，没有超过13安培。我们接电视跟电冰箱会有所谓的10安培，也没有超过13安培。如果我们接了电锅跟微波炉就会有15安培，那就超过了13安培。我们如果接的是电冰箱跟电锅有12安培，也没有超过13安培，所以会超过的只有电锅跟微波炉。所以第36题问我们说啊，连接家用110伏特的电源插座会有安全顾虑的是哪两种电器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C， 电锅跟微波炉。